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大家是否希望将你个广告放喺 Google 全球最大嘅搜寻器首页自然排位展示出嚟咧？今日我哋透过呢个视频，就教大家点可以从零成本达至呢个目标。首先，我哋要了解一下互联网每一分钟嘅海量数据变化。YouTube 上传72个小时视频，我哋要3天不眠不休先可以将佢睇晒。Google 有200几万嘅搜寻，明明增加70个。网站增加570个，邮件服务器发出2亿封邮。我哋点可以喺同行喺呢个海量数据里面，我哋遥遥领先呢？我哋示范一个关键词俾大家 ：iPhone 5 iPhone 5 移动市场。我哋今日讲嘅移动市场系面对40亿用户嘅移动市场。喺全球排位里面，我哋依家7个，10个里面我哋霸占咗7个，里面带嚟个关联数据，大家要睇清楚。是2亿7100万，是2亿7100万里面我们投首页里面我们霸占了7个位置。我们再回去 video 的页面看。里面的数据是560万首页全部被我们霸占了。右边多了几个竞价广告，我们回到两个页面看。竞价广告多了，我们左边的自然排位一样是霸占了。情况一样。情况没有改变。情况都系冇改变。返咗5个页面，我哋左边嘅自然排位依然系一样。就算你返落去返到10页，我哋都系霸占晒，因为我哋用海量数据去排位。我哋今日讲嘅 video marketing 并非如果可及，而系近在咫尺。佢个优势系在于佢能全方位展示到你嘅产品、你个效果、你嘅应用。我哋今日讲嘅 video marketing 确确实实系我哋嘅产品嘅唯一选择。佢可以全方位透视到呢个产品个功能、个应用、个效果。让你好远嘅客户都可以喺好近个距离睇得到、了解得到，大大提升咗你喺行业里面嘅知名度。我哋喺嚟紧嘅5月20号喺香港工业总会举办一场研讨会，中小企如何面向全球市场，由零成本做全球视频推广，重新出发。时间系下午3点至5点。如果大家对呢个研讨会有兴趣嘅，大家不妨点击呢个链接，下载报名表报名参加。同时我们为大家推荐一个全球化的免费视频平台，它是唯一一个可以进入中国市场的视频平台。我们保证我们承诺，在大家的广告播出之前，我们绝不加插广告去干预，让大家的广告可以在消费者、在观众面前直接展示。同时消费者无需要下载任何应用程式，透过智能手机就可以观赏你的视频、你的广告，这个是我们的优势。如果大家对这方面有任何咨询的，大家即管同我哋联系一下，咨询一下。多谢大家。